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学这首歌，在诗歌部第116 You Are My All in All。 这个歌是 Kim Teck 他要学的一首歌。好，我们来看里面的 chords， 里面的 chords 有 G D E minor B minor C D G， 大概只有五个 chords。 这样这个弹法我们可以用，就是下下下。弹这首歌，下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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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。这个歌就是两拍换一个 chord， 两拍换一个 chord。